经书第十六章，我们要从十三节读到二十三节。新约马太福音书第十六章第十三节开始。耶稣到了该撒利亚腓立比的境内，就问门徒说，人说我人子是谁呢？这个人子是耶稣的自称，自己称为人的儿子，他是神的儿子，他在地上做人，他就强调他是人的儿子。他说，人说我这个人子是谁呢？他们说，有人说是施洗的约翰，有人说是伊利亚，又有人说是耶利米，或是先知里的一位。耶稣就说了，你们说我是谁呢？世界人的看法不同，但是你们这些信主的人对主怎么看法呢？你们说我是谁呢？十六节请注意，这节经文我要求大家同声来念。十六节，西门彼得回答说，你是基督，是永生神的儿子。好，这节经文非常之重要。西门彼得回答耶稣说，你是基督，是永生神的儿子啊，这句话非常重要。十七节，耶稣对他说，西门巴约纳，西门巴约纳就是彼得，彼得的名字啊，你是有福的，因为这个不是属血肉的指示你的。所谓属血肉就是人，不是人告诉你的，不是人教导你的，不是人启示你的，乃是我在天上的父指示的。这个指示最好翻作启示的啊，有别于上面那个指示，乃是天上的父启示的，你才懂得这个真理。十八节，我还要告诉你，你是彼得，我要把我的教会建造在这个磐石上。请注意，这里讲到教会，是圣经里面第一次提到教会这个名词。然后说，阴间的权柄不能够胜过他。十九节，我要把天国的钥匙给你，把你在地上所捆绑的，在天上也要捆绑；把你在地上所释放的，在天上也要释放。当下耶稣嘱咐门徒，不可对人说他是基督。从此耶稣才指示门徒，他必须，注意这个字，我们主的话都是非常之肯定，非常之确定的说，他必须，没有什么也许或者的，必须，他必须上耶路撒冷去，受长老、祭司长、文士许多的苦，并且被杀，第三日复活。彼得就拉着他，劝他说，主啊，万不可如此。你就看见彼得的态度，主说我必须去，他说你万万不可去。彼得在这所采的态度跟主完全相反，主说我一定要去，他说你万万不可以去，这是必不临到你身上，必定不临到。主说必定要临到，他说必定不临到。耶稣转过来对彼得说，撒旦，退我后边去吧，你是绊我脚的，因为你不体贴人神的意思，只体贴人的意思。我们圣经就读到这里。我们今天的信息还是讲到主的称赞。上一个主日我们讲到主称赞过一个人，这个人叫做施洗约翰。我们的主在地上的年日不多，33年半多一点，这么短短的几十年，他很少称赞过人，因为人在这个世界上所行的，因为他本身是罪人，所行的总是罪行、恶行，所以没有什么可以称赞。但是有几个例外是我们必须知道，
我们所以要这样去查考圣经，找出这几个例外人得着耶稣的称赞呢，是因为我们也想将来能够得着主的称赞。主称赞过施洗约翰，因为约翰为主做美好的见证，虽然约翰有软弱的时候，但是主总是体恤人的软弱。我上一个主日强调一个真理，人总是看人明显的失败，主却注意人暗中的得胜。我们常常给人看到我们的软弱失败，因为我们基督徒是一个不会做假的人，是真实的人，错就错了，失败就失败了，跌倒就跌倒了，我们是没有什么遮盖，也不能够遮盖，也不想遮盖，我们一旦做个真实的人。但是这样许多软弱的光景透露出来呢，这当然不是个好的现象啊。我们要求的希望的是我们有把转弱为强，转败为胜，把我们失败的生活变成得胜的生活，把一些软弱的光景变成刚强的光景，这是我们应该追求的目标。那么我们就从圣经里找，有一些值得称赞的人和事，都是我们努力要追求的对象。所以我们上一个主日讲到施洗约翰得主的称赞呢，是因为他为主做了美好的见证，虽然他关在牢里信心动摇，主还是称赞他。当这个施洗约翰怀疑主的时候，主用一个什么态度来对待他呢？主用称赞的态度对待他，他对不起主，主就特别爱护他，特别称赞他。这是我们主用这样的方法来挽回一个软弱的同工，所以值得我们大家仔细的学习参考。那么今天我们要来思想的另外一个人叫做彼得，这个人也有猪般的软弱，三次不认主，那是软弱到极点了。可是在他三次不认主之前呢，他曾经紧紧地跟随主，是主的十二个门徒中间的首席门徒，头一个大弟子。这个人呢，他的特点是什么？他也很火热，也能跟随主，好像是有一种做领袖的那种的才干，常常有许多时候代表了许多门徒说话，是这样一个人。那么这个人呢，得着耶稣给他一个称赞啊，我刚才讲过主很少称赞人，他称赞了彼得。他称赞彼得是因为什么呢？他问彼得一个问题，问大家门徒一个问题，说你们看看我到底是谁啊。许多门徒跟随耶稣跟随了一段时间还不认识所跟随是谁呀。弟兄姊妹，我们不要笑他们，我们信主也许多年了，几十年了，几年了，或者你几个月，那么请问你所信的这位耶稣到底是谁？你对他有多少认识呢？你对他的认识停留在什么一个阶段上呢？是一个浮浅的、初步的、初期的呢，还是比较深入的、有点分量的、比较真正更具体更完全的认识他呢？如果你问我的话，你怎么样的呢？我只能够诚诚实实的说，我最多大概就是今天在三家那个经训所写的第三家，离开基督道理的开端，竭力尽到完全的地步，我刚刚离开那个开端往里面走，但是还不够深，还不够深入，还不够具体，还不够完全。我们都在学习，都在跟随，都在随时纠正自己的错误，随时调整我们跟主的关系，随时把自己的光景摆在主的大光之中，照亮扑倒，好像当年扫罗扑倒在地变成了保罗一样。我们每个人都在学习，都在追求，但是要认识主呢，是我们最重要的功课，要多多认识主。我说过，我们之所以软弱跌倒败坏，都因为认识主不够。假如我们对主有够多的认识呢，我们的光景不像今天这样软弱。那么彼得当年得着主的称赞呢，是因为主说，你们说我是谁呀？彼得就出来了，他说话了，他说你是基督，是永生神的儿子。今天在座许农牧师，过去我们在台湾的时候
我们一同在一个教会里，我在牧养那个教会，他是教会的执事，我们在一起侍奉的时候呢，我们那个教会侍奉的教会今天也有在座，也有参加那个教会，那个有一个奠基石，就是教堂的门口，盖教堂门口有一块石头写着字，就写着这节经文，马太福音16:16，你是基督，是永生神的儿子，成为那个教堂的奠基石，把它刻在那儿，放在那里，也成为那个教会里面一直传讲的一个真理。因为这是一个非常重要，你是基督，是永生神的儿子，这句话不是随便谁都能说的，特别是当耶稣在世的时候，还没有死而复活，还不能证明他是神的儿子的时候，许多人看外貌，看他是个木匠的儿子，看他自己做木匠的，拿撒勒人一个穷光蛋，还是个亡国奴，讲的再难听点，主的宝血遮盖我，人家说他是私生子，这样一个人在那里，没有人瞧得起他，没有人会重看他，没有人肯高举他，但是他的门徒彼得说，你是基督，你是永生神的儿子，这句话简直是震天动地啊，石破天惊啊，不得了啊！他当真说这句话，就是把耶稣放在应当放的地位上，肯定他的身份是神的儿子，肯定他的权柄他是基督，肯定了他来到人间的目的是做救主，做耶稣。耶稣什么意思？他要把他的百姓从罪里救出来，做救主，做基督，做君王，做弥赛亚，他是神的儿子。这两句话把全部福音的主要内容都涵盖在内，都涵盖在内，包含在内。这两句话把我们基督徒一生所要高举的真理都宣扬出来了。这两句话也可以说是基督教整个信仰的根基，这两句话也是所有基督教的神学院所要努力追求的整个神学系统思想的方面的一个主要的内容。因此这两句话是不得了的，主耶稣称赞他，难怪主称赞他，所以那么多人都瞧不起主，不认识主的时候，忽然间彼得说了，你是基督，你是永生神的儿子，真是了不起。所以主在这称赞说，西门巴约纳，你是有福的，主称他有福了。今天我们能够把耶稣这样看待，知道他是神的儿子，知道他是永生神的儿子，知道他是来做王做基督的，知道他是我的救主，能救我脱离罪的，你就得救了。有什么比得救更有福呢？你在世界上你可以荣华富贵，吃喝玩乐，升官发财，样样都有了，但是如果你不认识神的儿子耶稣基督，那这些有什么益处呢？人若赚得全世界，赔上自己的生命，到底你有什么好处呢？没有好处，虚空无疑，世界一切都要过去，唯有得着神的永生是永远不会过去的，天地都要废去，神的话永不废去，神的话乃是说信神的儿子就有永生，人有了神的儿子就有生命，人没有神的儿子就没有生命，这斩钉截铁，一点都不含糊。所以这个问题是太重要，而这个答案是太宝贵。人，你说我是谁呀？耶稣说，你是基督，是永生神的儿子。那些世界人所答不说，哎，你是施洗的约翰，你是耶利米，你是伊利亚，讲来讲去都是人，都是人。但是彼得看见耶稣是神，这是很大的区别。人把耶稣是当作人看，彼得把耶稣当作神来接受，这是最大的区别，也就是为什么彼得会得着主称赞的原因。所以在这里主称赞来说，你是有福了，你有福了。为什么有福呢？这不是属血肉的启示你的，不是血肉之辈，就是我们都是血肉之辈，有血有肉，人不是人告诉你的，人所能告诉你不能到这个境界，没有达到境界，人只能搞一个讲修养之道，人能告诉你你要好好做人做事，你要修心养性，你多修桥铺路，多施茶送饭，多做一些好像能安慰你良心的事儿，或者是贿赂你良心的事情，多做一些这些好事善事，你将来上天堂，人只能告诉你这个。
但是神的启示不是如此。神的启示乃是说，人你怎么做来做去都不完全，你怎么做好人，你不能一生到死，从小到老都做好人。你天天努力在做行善，有一不小心就做恶事，你这一个恶事一来了，整前功尽弃，所有你好的都推翻了。因为审判人的神是完全的，他不能要求一点点漏洞，使人都犯了罪，亏缺了神的荣耀。亏缺神的荣耀就是够不上神的标准，达不到神这个完全的要求。因此人不能够靠行善、靠修心、靠养性、靠努力、靠做好人来得救。这都是人的启示，或者是人的看法想法，人告诉你这些。但是耶稣说，彼得啊，你是有福啊，因为你会说这句话不是人告诉你的，这是我天上的父启示你的，是天父的启示，是神自己启示彼得，彼得才能说出这种话来，震动天地的话。因此这一节经文的宝贵，要求诸位把它刻在心板上，你是基督，是永生神的儿子，很重要的一句经文。今天上午我们在第三家有个圣乐崇拜，我们一位弟兄也在参加了这个崇拜，今天也在这里。这个崇拜我就开始讲一句话，我说马丁路德曾经说过一句话，他说一个正常的健康的蒙神祝福的教会啊，一个正常的健康的蒙神祝福的教会必须替会众提供三种服务，提供三种的服务。第一种服务是听，第二种服务是看，第三种服务是感 feeling， 感觉的感听 listen seeing feeling。 这三者要听要看要感，要感受的感。那么我们来到教堂，这个假如这个基督之家是个蒙福的教会，是一个正常的健康的教会，三种服务都要做到。一种服务呢，听，刚才诗班在唱啊，听，现在我在讲道也在听，听是很重要，要听，然后还要看，看看聚会的气氛，是不是大家在聚会之前有一个够多的祷告安静，然后聚会从开头到结束是否只见耶稣不见一人，看了，看见谁呀？你是看那个讲道的人，看唱歌的人，是看那个司会人，还在底下看记名，看什么？这都不知道看，应当看的是看一位。神的儿子耶稣基督，让人看见主在这里，主在这里，主的宝座设立在这儿。我们都是侍奉主的人，你不能看我，我也不能看你，要看的是看，当看这位值得看配看的一位主。要看听看，还有感受 feeling 很重要，感受感觉，让人家感觉到神的同在，感觉到我今天来聚会不是来听人听人讲道就完了。不错，听道是重要的，没有一个聚会能够否认说听讲台的重要。因为人要羊要吃草嘛，你要给他草他来吃，你牧养教会怎么牧呢？给他草供应他了，牧人能用。但是这个不是最重要，最重要是透过讲台的道，你认识了一位又真又活的神，不但认识，而且你感觉到那位神因着你的信就住进你的心，成为你的生命，成为你的力量，成为你的一切万福之根源，万福的根源。你一切需要从哪里面得到，你能够感受到没有？感很重要，要感。那么现在我提这个话的意思就是说，当年彼得向耶稣答复问题的时候，这个问题有种感性，有种感性，应该有种感受。就他说你是基督永生神的儿子，哇，这句话感动了多少人。直到如今历世历代因着这句话，因着相信这句话，接受这句话，受感动得救了不知道多少人。是传福音，我们传的福音拿这个经文做主要的信息的内容的，不晓得多少人得到拯救。因为他有感力，有种感力，感动的力量啊。所以你看当年耶稣在地上讲道的时候，讲完了道人家听，哎呀，这个人讲道不像那些文士法利赛人讲的，那些也懂得圣经很熟啊，听完了没有感动。这主一讲话马上那个力量出来了，他来跟从我就跟他走，他说一句话人就听就信了，他说一句话说哦就救一条命，
他说你们中间谁是没有罪的，谁可以拿石头打那个犯奸淫的人。一句话说大家都不敢动，都跑掉。他的话有力量，他的话会能够催促人去做什么，也能够拦住人不做什么。我们讲行所当行，止所当止，他的话有这个力量，叫你去行所当行，叫你止所当止，行止都被他约束，这是道。所以我们要听这个道，不要听人的话，人的话、人的学问、人的口才都不能帮助我们，唯有圣灵亲自动工，把神的道启示出来了，释放出来了，你的心得到受感动，你结果你就感觉到这个道已经不是外面的一篇信息，一套学说或者理论，乃是实实在在的，有血有肉的，活生生的成为我的力量，成为我的生命，这才有用。所以当年你看看彼得一说这句话，主立刻称赞他，感谢赞美主，主说你是有福了，我愿今天我们中间个个都成为有福之人，我们也都感受到这句话，能够感受这句话，感触到这句话，而且能够同感，有一个共鸣，有个共鸣，你听了你会共鸣，你觉得是，而不是当年彼得这样说，我今天心里也这样说，因为我知道你是基督，你是永生神的儿子，你不是一个革命家，你也不是个教育家，你不是个道德家，你也不是个文学家，如果这些家姐放在耶稣身上都可以说，耶稣他讲了道，你看如果用文学观点就看也很美，讲八福多美很好，你看耶稣讲的道 你用文学观点看也是好，最好的文学如果是个学法理学的，他也是非常合乎逻辑，很好的，你是问学哪一门去看都合乎你那个需要他讲的东西很好，你要讲用道德观点来看也是高的 无比，好得很。但是主不是单单是个革命家，不是个道德家，也不是个教育家，他乃是我们的生命，他是神的儿子，他是来做基督的，他是从天而降来做我们的生命的，我们要超越人的看法，达到神的观点，你才能够真正感觉到这节经文对你的重要性。那么下面又讲，当彼得答复这个问题的时候，主称赞他了，主说这是天父的启示，耶稣基督永生神的儿子，这是天父的启示。接下来呢，主就告诉他说，你是彼得，你是彼得啊，我要把我的教会建造在这个磐石上。这些经文我们在查经的时候多次的讲过，讲教会真理多次的讲，也许弟兄姊妹在座有人没有仔细听到这个主要的一个真理。就说你是彼得，彼得这个字啊，翻出来就是小石头，一块小石头，小石头，这个希腊文叫做 Petros 就是小石头，一块小石头啊，你是个小石头，我要把我的教会要建造在这一个这是个 article， 是个冠词，这一个磐石上。这个磐石不是 Petros， 是 Petra， 这希腊文是 Petra 是大石头， Petros 是小石头，彼得是块小石头，耶稣把他教会建立在大石头上，不是这彼得那个小石头上。这就是天主教为什么犯了这个错误，他们说天主教说彼得是第一任教皇啊，为什么？耶稣说的嘛，啊，耶稣说了，我要把教会建造在彼得的身上。如果耶稣当年这样讲，把教会建立在彼得身上的话，那我们都糟了。彼得有三次不认主的记录，我们学他学得了？教会如果建立在一个三次不认主的人身上，那么大家都效仿他，都跟着学习三次不认主怎么办呢？这个彼得不配成为教会的磐石，唯独耶稣基督自己本身是教会的磐石。这个磐石，这个大石头，基督是磐石，哥林多书信里讲基督是磐石，真正的磐石是基督，是大石头，就大，不是彼得那个小石头，不能够把它摆得混为一谈呢、啊。一个 Petros， 一个是 Petra， 两个是不同的希腊文。那么这个这样讲，你看天主教翻译彼得怎么翻？他翻到伯特路 ，Petros 就是 Petros 就是伯特路，他就翻到伯特路，圣伯特路。我们翻到 Peter 翻彼得，他是 Petros， 他就照希腊文翻。那么这个地方我们翻到这个是圣经说，我要把教会建造到这个磐石上。那么请问这个磐石指什么说的呢？这个磐石不指着彼得说的，这个磐指着彼得所高举的真理说的，指着彼得所承认的耶稣的身份说的，
所以我要把教会建造什么，在这个磐石，什么磐石呢？就是十六章十六节马太福音，马太十六章十六节就是这个磐石，你是基督，你是永生神的儿子，这个就是教会的根基。今天地上的教会如果有这么一个美好的根基，这个教会啊，无论风吹雨打才站得住，高举耶稣是基督，传扬十架的真理。因为你讲耶稣是基督啊，你就一定要透过十架。耶稣之所以成为基督，他不是凭空空口说白话，他上了十字架，成全了神的救世计划，他付出最高的代价，流了宝血，他才有资格做王啊。他怎么做王啊？今天随便谁都能做王吗？得看你替人类做了多少的服务啊。你服多少，我们从前国父孙先生讲，服千万人之物，有大有才干的服多少，他是服全人类的物，耶稣就是服全人类的物，服务服务服全人类的物，他所有全人类最不能够解决的问题，罪的问题，他给解决了。圣经说若不流血罪不得赦免，他流了血，他是个完全的义人，流了义血宝血，洗我们这些罪人的污秽，他付出最高的代价，他付出他生命的代价，因此他有资格做王。我们一再强调啊，什么人有权呢？你有尽多少责任就享受多少权柄，权利跟义务都是平衡的，你能尽多少义务就享多少权利吧。你能够服全人类的物，你替全人类去服务，你能够解决全人类的问题，你就是全人类的主，就是主。所以我们说主啊主啊，你别忘了他是服务我们全人类的物啊，他替我们全人类去死，付出最高代价。因此一讲到耶稣基督神的儿子，这就是十字架的耶稣基督拯救人的福音，这叫做恩惠的福音，救人的福音。所以一传这个福音，教会的根基就站稳了。我们很惭愧，这个第一家快三年了下来，我们这个人数还是稀稀落落，一到假期了什么，大家休假什么，人就空位就很多了。我们要祷告，求主让我们抓住这节经文，你是基督，是永生神的儿子，不仅在讲台上传讲，也在台下实行，把耶稣基督接受到心中来，做你的王，做你的基督，让他管理你的生活，让他替你安排你的一切生活中的程序，让他的支配你生活中间每一个细节，每一个细节，让他在那边引导你的思想，叫你思想圣洁，引导你的言语，叫你言语纯全，引导你的行动，让你行动能够完，一点都不会偏离神的道，不会偏左偏右。你要让他做王，你才有盼望。你让他一坐在王上，一切事情都顺理成章，做好了。你让他在他旁边，你去做王，得一切都乱七八糟。所以必须让主出来做主，让主做王，尊主为大。这样的时候，这个福音不仅是一篇道，乃是成为你自己的生命，进入你的生活，实在改变你，使你完全改观，这是很重要。所以这个就是我们看见当年主耶稣说，我要把我的教会建造在这个磐石上。我再说，这个磐石就是彼得所承认的耶稣是基督，是永生神的儿子。马太福音十六章十六节千万记在心板上，这个是教会的根基，这是福音的内容，这是你一生的标杆，这是你在人与人之间，或者是你跟神之间、神人之间、神人与人之间一个最好的啊，最好的一个能够推动你往前的一个动力，使得你这些人际关系、神人关系都能正常、都能合理啊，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一节经文。然后呢，主说阴间的权柄不能胜过他，你看看阴间的权柄是撒旦，撒旦掌握阴间，撒旦利用这种黑暗来迫害人。我感谢主，我们弟兄姊妹，我们基督之家是一个侍奉主的教会，第一天就开始告诉大家侍奉，我们一起来侍奉的时候呢，感谢主，灵性活泼起来了啊，健康也好了，事业也顺利了，家庭也和睦了，夫妻儿女之间关系也正常了。这我们大家中间在座每一位侍奉的同工都是大家是有目共睹，大家都能证明的。但是曾几何时，没多久马上看见那个阴间的权柄来了，撒旦恶者攻击来了，来了，马上对付这个，对付这个，对付那个，对付这个家庭，对付那家，都来了。我们已经开始走到这个阶段了，感谢赞美主，
主给我们的应许是什么呢？阴间的权柄不能够胜过他，不能够胜过主。假如是你靠你自己的挣扎在跟那个撒旦的拼命在拼斗的话，你注定失败，再强的基督都会失败。但是如果你是躲在主里面，隐藏在主里面，让主在前面担当，你领在里面，无论你受多少羞辱，你说这是骂主不是骂我，你躲在主里面，你受了多少打击，这个打击是对付主，地上所释放呢，天上也要释放。弟兄姊妹，这句话又引起许多误解来了。很多人说，你看今天教皇他有权柄，他可以祝福你，他可以替你赎罪，他可以说好我赦免你的罪，才能讲这个话。他以为说是当年主耶稣授权给彼得了，所以彼得就传一代两代，这个教宗都传下来，他就有这个权。这大错特错。主当年讲这句话说，我把天国钥匙给你，这我告诉你，这不仅是授权，正确的说是受责，受那个责任。我们讲授权是在受责，把责任给你。什么责任呢？要你去打开阴间的门，让人能够进入天国。换句话说，他给你一个大责重任，用现在的话使命感，给一个使命感。什么使命感呢？传福音直到地极。你要去传福音救灵魂呢，人的灵魂得到拯救，不受捆绑了，那么你这个人就像主面有这个交账了。如果你不传福音，人就受捆绑，不得释放。换句话说，今天世间许多没有听过福音的人，我们就负直接的责任了，我们是基督负直接的责任。所以他已经把责任给你了，天国钥匙给你给我了，你不去打开，不请人进去的话，你有责任，他就受捆绑，他不得释放。你让他进去，他就释放了。换句话说，今天你我不是有权，与其说有权，无宁说有责，有责任。我们有责任要释放灵魂，脱离阴间的权柄，进入天国的荣耀。我们有这个责任要去传福音救灵魂，不然的话我们就是害死了人，我们要负责任的。等于说我们把它捆绑在那儿，你不传就把它捆在那儿，你传它就释放。所以这是正确的解释，我们要对神的话有个正确的了解，我们才不会弄错。我们要在灵里的感受要有一种正确的感受，我们果然要去传福音，多传福音，抢救灵魂重要的。我今天我自己亲爱的女儿跟女婿在这里，他们在马尼拉，在菲律宾啊，他们现在住在马尼拉。我记得看到他们想起来，大概现在十五年前，我在马尼拉领一个会，是他们的教堂，他们叫做中华基督教会，在马尼拉一个很大，他们教会聚会有2000多人，大概我想，好大一个教堂。那个时候他是37周年，我记得不错的，他们37周有个献堂纪念，我是讲员，两个讲员，我从台湾去，另外从新加坡去一个讲员，姓蔡的。叫蔡信德，我还记得蔡信德，相信的信，道德的德，蔡信德老牧师，90多岁，我们两个讲员。那么我头天先到第二天呢，我们就听说还有一个讲员来了，是个老90多岁老牧师。哎呦，我很敬佩他，我们到飞机场去接他。90多岁，我想一定是走路蹒跚了，一定是那样。后来飞机场去接了半天，都没看到一个老人家下来，怎么搞的？半天呢，一个人走过来了。健步如飞啊，哟，走得很快，过来自我介绍，我就是什么人，他就是蔡牧师，看见这是50-60岁人一样的，啊，这奇怪，90多岁人呢，那是健步如飞，真是健步如飞。我们看那个飞机上走下来，一天一定是个老头子那样，头发都白了，那个龙中老太，你看找不到这样的人。在主里的年日是很难说的，一个信主的人呢，有主做他的生命，他常常更新变化。曾经说如应返老还童一样啊，这个老牧师啊，我印象最深的是这样，头天一到他就问，哎，今天晚在哪里讲道？哎，他们说今天晚上是我讲，后母人讲，他是我是晚上是我讲，他是白天讲这样。哎呀，他就说了啊，我赶快要想让他讲，我说让这个老牧师讲，为什么呢？他就讲一句话，他说我已经90多，他我要记得不错，92、93。他说我不知道今天晚上睡在床上，明天早上起来还有没有我这个人呢，啊，这鞋穿不穿的不知道啊，所以我要抓住每一天的时间赶快讲耶稣，传耶稣，我不知道别就知道耶稣，叫人家信耶稣。他后来讲到，我听他讲，我实在如果按照一般的标准来看，他这个讲到也没什么内容，说实在没什么内容，但是我告诉你非常感动人，有种感性，那个感字
听看感呢、啊、有感性。他做了很多失败的见证，我听了真是很感动。他说他在长老会、啊、做传道，他从二十多岁就做传道，做到多少岁？做到70岁，做了50年。做到70岁的时候啊，他们是长老会三年考一次，考了要升当牧师了。他每3年一考啊，就每3年一个落地，落地考不上，怎么考都考不上，一三考来考去都考糊了，考焦了，也考不上。为什么呢？他们考着希伯来文、希腊文，他又不懂，不行。他说我是最笨的一个人，传道人，传了50年道还是做传道，他说也上不去。后来到了70岁了，他们长老会那个才会说，这位传道人做了50年了，70岁了，就送他一个吧，荣誉牧师。Honorary， 荣誉牧师送他呀，然后给他做牧师了，就按他做牧师了，封他牧师了。好，做了牧师又做20多年，也90多岁了。哎，他说我天天都在算，我计算是每天算的。你们可以计划一年做多少，5年计划，3年，我是一天计划，一天做多少，今天做明天做不做不知道吗？我听得实在很感动，没有什么道可讲，他本身就是一篇道，你晓得吧？他不是在讲道，他就把他自己道活出来，就是一个道，一生为主的道，很感动。后来我们在他们的一个大爱宴交通啊，几千人坐在那儿，我们两个讲员坐中间呢，我坐在旁边呢，我就向他请教，我说老牧师啊，我说你做了这么多年了啊，你做了几十年，我说我这个传道人应当向你请教，我说你能不能教导我，你认为一个做传道人最重要的什么事儿？我要知道，你凭你的经验告诉我。哎呀，他说你不要跟我客气了，哎呀，我听你讲到了，恭维称赞我一番。我说你不要称赞，我要的是责备，你说一点看看，我最要紧是什么。哎，逼他讲，他说了半天，他说你一定要问我的话，我就问你了，问我你相信不相信啊，耶稣基督在世上说用5个饼2个鱼喂饱5000人，你信不信啊？我当然相信哦，这是神迹嘛。哦，感谢主，他说你相信。我说这有什么特别？他说今天很多人不相信这个了，今天在美国你去问北美这个地方，有一些神学生出来，他不相信5饼2鱼喂饱5000是神迹，他说这是耶稣用什么心理作用，心理的方法啊。他说什么？耶稣是这样子啊，5饼2鱼拿出来了，小孩子拿5饼2鱼，那怎么办呢？耶稣祷告，他说怎么祷告呢？说上帝啊，赦免我们的自私自利，圣经没有这样记载，他自己随便讲啊。上帝啊，赦免我们自私的，你看我们多自私啊，每个人都带着便当，台湾来的，都带着饼和鱼在身上，不拿出来，不掏出来，专门等别人。你看我们这么自私，猪啊，赦免，这个小朋友还拿出来5饼2鱼，让我们都拿出来吧。他说耶稣这样祷告，祷告完了大家都不好意思了，就偷把自己饼拿出来，鱼拿出来。吃完了，当然吃5000人吃饱，自己带来了吧，吃饱剩下零了。他说这种心派解释这样解法，他说耶稣用心理公式，他说你看这圣经没有这样讲，他说随便乱加乱减，你看这乱讲多危险呢。哎，他说这才合乎人的理性哦，要不然这 miracle 这个他不能相信，神迹信不来，把 miracle 变成 myth 变成神话，靠不住神话。所以这个老牧师问我说你能相信吗？我说感谢主，我当然相信，我完全相信，绝对相信，因为我知道我的主能创造天地万物，没有都能变有。那么这些5饼2鱼是量的扩充嘛，5饼2鱼喂饱5000人，这有什么稀奇啊？没有都变成有，有了变多，有什么稀奇？哦，当然我相信。哎呀，他感谢主，你能相信，我当然相信。好，他这底下就有一个很要紧的话，他说我要奉劝你了。他说我们做传道人呢，有一个毛病，啊，什么毛病呢？就怕将来慢慢下去无道可传了，传道没有道可传了。我今天我们很多认得熟的弟兄姊妹在这里，我在灵粮堂做了15年的传道人，基督之家又传道了，连这都算在里面13年啊。那么这些年20多年来呀，有很多人从第一天就听我讲道，听了20多年了，我讲什么道他都听见了，都听过了。我讲完道下来，哎，他好，你连讲刚才讲这个见证啊，我听过2次了，那个听过3次了啊，几次了，给我讲，我是听过，我也讲得很熟了，你听过？你听过又别人没有听过啊？好的见证不妨多讲啊。有一个人讲一个道，约翰福音3章16节讲了2万次，
约翰福音三章十六节就是 D.L. Moody 是美国的那个布道家，讲了两万多次拯救了多少灵魂，100万以上灵魂，就是那篇道，神祝福那个到处讲到处人得救，因为这道不是人自己，是神的东西啊，神的东西百听不厌的，百传不倦的才对，是不是？你要自己的话讲讲就没意思了吗？所以很奇妙啊，他就说了，他就告诉我，我们传到一个毛病，就怕无道可传了，所以就变进方法，像花玩花样啊，这来点那来点，什么新鲜花样弄点，让人家喂喂，让弟兄姊妹尝点新鲜还好啊，那不是耳朵发痒了，爱听新的道理吗？不要，你就给我讲耶稣基督，就一个题目，就是耶稣，就讲。而且还有一点是重要，他说当年他说这个五饼二鱼的时候啊，这个耶稣把那个饼拿来了，又拿来祝福啊，他从谁手拿来？从门徒手拿过来，门徒递给他，他拿过来祝福之后就交给门徒分出去了。他你看这个程序吗？这个门徒那个五饼二鱼拿过来交给主，主祝福之后就交给门徒了，这十二个门徒就拿这个饼就分出去，分出去越分越多，越分越多，分不完了。假如他说有一个门徒自私自利，他心里想这个五饼二鱼这一点点呢，这我分给他，我等下吃什么啊？那还是先来一点搁口袋里，先拿点放在口袋里，不要传了吧，你们去传，我就放在这儿。你如果一自私，把你那些扣一份在口袋里了，他叫克扣恩典，贪污舞弊，他说贪污舞弊，你克扣恩典呢，我告诉你，你就掐死了神迹。他说我永远不会忘记他，是闽南人，他讲的国语不是太好，我还听不懂他什么死，掐死捏死掐死，他告诉我掐死神迹，老人家讲掐死神迹，被神迹掐死了，掐神迹，你就把神迹给捏死了，活活捏死了。神迹是凭着信心，什么叫神迹呢？神的作为，一个神迹的出现，两个必须的条件，我讲过，一神的大能，二人的信心。神的大能加上人的信心产生神迹，是不是？你没有信心，神迹不会生在你身上。为什么这一祷告他好了，你祷告你不好呢？他有信心，你没有信心吗？所以这奇妙，这神迹的神的大能力加上人的信心一凑上，神迹出现了。所以他说你这个人如果自私，说我扣在口袋里不传，你就把神迹给捏死了，神迹停留在你的口袋里了，出不去了。所以你今天看见一篇一个亮光，赶快说出来，赶快启示出来，传出去，越传你越有，你越做见证越有见证，你扣在那儿啊，等到一个什么时候再说，这就在里面长霉了，长锈了，你就要传。恩典是新鲜的，有新恩典就不断的传。同样道理，今天神给你有钱，你看到那个人穷，你说我将来怎么办，我给他我将来怎么办，你不给，你把神迹捏死了，你一传出去马上越流越多，你越给他就越，你这手给他给人，神这手给你，这一手来一手去，这是流通的管子，这约旦河不是死海，死海是有进没有出的，约旦河是流通的，所以你不能掐死神迹啊。所以无论神的道也好，是物质方面的什么东西也好，或者是你有什么特别能够安慰人的东西，你有一个特别的恩赐，有爱心的恩赐，有帮助人的恩赐，有服侍人的恩赐，赶快用，多多用，多用，用出去，用出去，越用越多，越有五饼二鱼喂饱五千人，零碎捡了十二篮，这就是真理。这个93岁还是20岁我不记得，90多岁的一个老牧师，他亲身的经历教导我，哎呀，我念听这话很感动，我到处讲这个见证，我想你也许听过几次了啊，但是我觉得还是要讲，为什么？实在有用，实在有用。我们今天有见证，敢看就讲，我有失败的软弱，千万不要扣在那儿，你赶快告诉人，哎呀，我就是这么个软弱的人，我今天看到你的软弱，我一点都不比你好，你今天的光景就是我昨天的光景，可能你今天光景是我明天的光景，我今天不软弱，明天又跌倒了，跟你一样。你就把这些告诉人，老老实实把你的情况告诉他，我告诉你，这个一传出去啊，神迹就出现了，能够帮助人，能够供应人，五饼二鱼是供人吃的嘛，你能够供人的灵性的供应，让他心灵得到饱足，我觉得这是很宝贵很宝贵经验之谈。这位老牧师活到将近100岁去世，在新加坡去世的，就前几年我听到他去世，见证非常之美好啊，美好啊！所以你就看见一个神的仆人呢，他在主里多少年的经历，这是宝贵，那不是神学院念出来的，你念多少神学都得不到那个经历，都是死的道理，你得去活用，得活用，你在生活中间把它用出来，每天把那些道就是用在你生活中间，变成你的生命的一部分，变成你的自己的一部分，这才有用啊！所以当年你看彼得这位弟兄，神称赞他，
神的儿子称赞他，因为什么？因为他把天父的启示启示出来了，把天父的启示传扬出来了。但是接下去还有功课要学。当彼得得着耶稣称赞之后啊，我告诉你，最大的危险呢、啊，一个人最大的危险就是被称赞之后，或人家高举你啊，我们都有这个经验。哎呀，我实在怕，有人最喜欢称赞传道人。哎呀，你讲道啊，怎么好啊，怎么讲？这一讲完，我就得准备倒霉，我就准备倒霉。人一高举你，接下来就撒旦攻击你，一定。所以弟兄姊妹，我们必须要记住，今天我们多听一些不好听的话，逆耳的话，感谢赞美主。人家或者说些坏话，以无中生有攻击你，感谢赞美主，越说多越好啊，越好。为什么呢？这样来的时候啊，至少撒旦不会再加强攻击你，你一称赞一高举，神也不喜悦啊，撒旦就机会来了。而且人自己呢也糟糕，你把他高举起来啊，他就飘飘然了，糊里糊涂的，连自个儿姓什么都忘记了。哎，会到这样地步，你知道吗？真是会这样的，忘记自己是个罪人了，忘记了，以为我真是了不起，我这恩赐这么大，我有这么多才干，忘记了，忘记你基本上是个罪人，蒙恩的罪人，该死的罪人，主把你救起来，忘记了。人被称赞就会高举自己，人高举他自己，高举越来越高，有一天就是爬得高，跌得重，摔下来。我喜欢那个曾国藩先生，他有一句话，他的书斋叫什么？他说叫做求瘸斋。求那个，这个缺就是缺乏、缺陷。这个曾文正公啊，他说求缺的，他的书斋叫做求缺斋，他要求一点缺陷，他不要那么完满。他说你看月亮一到了15圆了，哦，在16、17、18，哎，越来越缺下去了。他宁可缺就慢慢圆，求缺他不要太完全。我们一生中间假如是太完全了，哎呀，什么都天衣无缝，很危险。我们宁可有点缺陷，缺陷是好的，真是好的。这个美学叫缺陷美啊，又是缺陷美啊。那个缺陷美是另外又当别论，缺陷美头发会梳着散散的吗？鞋穿破破的，裤子补一块什么？缺陷美，我们不讲那个。真正的缺就是说生活中间有点缺陷，有点不如意的事情，感谢主，至少免得撒旦攻击你。你看现在彼得一被耶稣称赞，怎么样的？从此耶稣对他说，好，我要走了，我现在要到耶路撒冷去了。去干什么？耶路撒冷有一个最大的十字架在等耶稣，一个大十字架在那里等待他，要他把钉在十字架上。他就是面对耶路撒冷而去，就是面对十字架而去，去死的，去接受神的一种公义的审判，去接受他去替人最后的牺牲，去接受这个结局。他要上耶路撒冷受长老祭司长文士许多的苦，并且被杀，第三日复活。他把这个真理告诉他，把这个未来的历史告诉了彼得，当年还没呈现，还没成就。哇，现在彼得好了，拉住他劝他说，主啊，万不可如此，不要，你不要去死，不要去死，我舍不得你去死。按我们人来看，他是好的无比，彼得这人值得称赞啊。要是你站在当年站在主耶稣旁边，你也会拉他一把，主啊，不要去，你不要去死。但是在这个地方很奇妙，他说，主说我必须上耶路撒冷，彼得说，你这件必定不临到你身，绝对不会。那现在就问，到底谁的话对了？是主的话对还是人的话对呢？今天最大的问题发生在这儿，人常常在神的话上打一个问号，这个问号老祖宗，问号的老祖宗是撒旦。当年在伊甸园里面，撒旦说，神岂是真说，第一个问号在人类史上，第一个问号在伊甸园里出现。伊甸园里谁说的？撒旦说的，蛇说的，撒旦在蛇里说的。所以这个问号发生了，你看这个问号有点像蛇，你看画成这样弯弯曲曲的，有点像蛇，从蛇来的。这个人说得好，今天我们基督徒要把这个问号都变成感叹号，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感叹号变直了，弯了变直了，弯曲的变直了啊！所以把一切问号变成一个惊叹号。为什么？他说，哎呀，万不可，这是必不临到你身上。你看撒旦就是最会叫人家怀疑神。盖因夫人讲句话说，怀疑神是跌倒的开始，
什么时候你怀疑神了，跌倒就开始了。我们最大的问题就是疑惑不信，神最讨厌这个，一动摇不定，摇摆不定，又是这样又那样。你信就信嘛，接受接受，神的话这么说你就接受了吗？你何必用头脑去分析啊？搞得我是搞逻辑的人，一向从前也受训练，都是逻辑训练，先归一给演绎一下，归纳一下，分析一下，也搞来搞去也搞分析。这个神的道不是让你去分析的，让你去领受的，不是让你去怀疑他的，让你去接受他，去赞美感谢他。所以这个是很要紧。你看在这个地方彼得在神的话上打一个大大的问号，说这件事必不临到你身上，主说我必须去，他说你必须不要去。你看这怎么办？这就是人的跌倒。所以主耶稣说，撒旦退到退我后边去吧。我第一次读到这里我心里有点反感，我觉得耶稣太过分了。这彼得的动机也不坏嘛，啊，他是拦阻主，是怕主去死嘛，这爱主嘛，这有什么不好呢？你最多好好的说他一顿，你何必骂他撒旦呢？这耶稣有点过火，是不是过火？啊，我们常常觉得主太过火了，但是如果你认识真理的话，你不会这样想。这真理告诉我们说，撒旦退我后边去吧，这句话呢，耶稣不是骂彼得，不是骂彼得，注意啊，耶稣不是骂彼得，耶稣的眼睛啊，能够透射到人的内心去，因为神说神是看内心，人看外貌。耶稣一看，哎，就看见彼得里面心中有个撒旦，撒旦跑到彼得心中去了，在彼得心中制造一个问题，什么问题呢？怀疑主的话。所以他说，主说我必须上耶路撒冷，彼得说你万万不可，你必定不去。你看这是撒旦，撒旦在彼得心中制造问题，所以主也透过彼得的肉身看见之后，彼得心里面有个撒旦，所以主说撒旦退我后边去吧。这个距离很重要啊。彼得和耶稣是面对面啊，然后就说撒旦退我后边去，并不是说撒旦退到彼得后面去，不是，退我，退耶稣，退到后面去了。这撒旦一退到耶稣后面的，耶稣就成为什么？成为这个彼得和魔鬼的中间人。这就是解决人类问题最好的一个办法。弟兄姊妹，我们有很多问题，你去想想是这个方法，你把耶稣放在你那个问题和你中间就解决了。今天你就糟糕在哪里？这个问题老是挡着你，在你心里面整个问号问号问号那么多，你先把问号摆到耶稣后面去，主在你中间，你透过主来看问题，透过主来思想问题，我告诉你就容易多了。因为主在你中间，主给你智慧，主给你能力，而且主担当你的软弱，他在你中间，问题在主的后面去了。比撒旦跑到彼得的跑到耶稣后面去了，所以彼得所面对的是耶稣而不是魔鬼。这就是解决问题的方法，最好的方法。所以今天如果你出了任何事情，你记住那都是撒旦给你制造的。你一个方法，你让耶稣出来，你把那个问题抛到耶稣后面去，你让主耶稣在你面前，你一切交托给他，他就把他放到丢到后面去了，这一下问题就解决了。为什么呢？因为主耶稣所代表的什么？神说神就是爱，神是爱，主耶稣是道路，这个道路是通天的道路，也是人与人之间的道路。因为我们信了主，说主沟通了神人之间的问题，把那个罪解决了，使得天人之间没有拦阻，这我们知道了。但是我们跟神之间一和好之后呢，对人的关系怎么样呢？同样的，对神一和好，对人的关系也和好了，也和好了。你看我们中间所有基督徒啊，你一得救之后你的感觉怎么样？先去跟你那个仇敌和好，先去找那个给你有麻烦那个人跟他说好，你不然你心中没有平安，你已经跟神和好了，你跟人去要和好。所以我有一句话你记得吗？所有人与人之间的问题都是人和神之间问题的延长， extension 延长延伸。所以你看今天我们为什么人与人发生问题，都因为你跟神先出事情嘛，你跟神先吵架才会跟人吵架嘛。神叫你爱人，你去恨人家，你怎么不吵？就是跟先神先跟神吵架，你恨那个人之前你先恨了神了。神叫你彼此相爱，你说彼此相爱，你不是恨神吗？你根本不会听他的命令。所以我们与人之间出了事情都是先跟神出了事情。所以你要想今天跟人和好吗？先与神和好。
浪子回头的时候怎么样祷告？父啊，我得罪了天，又得罪了你，从今以后不配做你的儿子，把我们做一个故宫吧。你看，我得罪了天是神，又得罪了你，可见一个人犯罪的时候，他第一个感觉应当先得罪神，然后得罪人。我们必须看见这个真理。所以今天问题的容易解决是什么？你跟神的关系调整好啊，你跟人之间都调整好了。你如果跟他之间不调整好，你先去给这个应付应付，那个应付应付，一天到晚这摸摸那弄弄，跟人的问题就是搞，永远搞不好的。这个搞好，那个又出来了，这个又永远就是问题。你要先跟神和好，在神面前认罪悔改，跟神之间把他关系弄正常了，然后你透过神的爱，用爱去包容一切，去爱去担待一切。请问还有什么问题啊？你再把十架一高举，你愿意背十架了，忍受了一切，能够忍受了，靠主能够胜过那个，那还有什么问题呢？人与人之间问题不过是什么利害关系，如此而已，患得患失。你一透过爱就解决了吗？你愿意背十架就解决，还有什么问题呢？所以这个要紧是跟神之间关系和好了，人与人才会和好。所以现在耶稣在这做了一个很重要的启示：撒旦，退我后边去吧。为什么呢？你是绊我脚的。你看他绊了耶稣的脚，今天我们也会绊倒别人，完之后绊倒别人都是被撒旦害的。撒旦在里面引诱你，叫你违背神，怀疑神，怀疑神，违背神，总是不相信神的话，总是要自我做主，自我做头，自以为义，人就绊倒人。结果他说，因为你不体贴神的意思，只体贴人的意思，这是撒旦的诡计，体贴人的意思啊。天父的启示呢，就是相信耶稣是基督，是神的儿子啊。撒旦的诡计呢，体贴人的意思，这两个相对。什么叫体贴人的意思呢？就是叫做肉体的爱心。彼得拉耶稣不让他去死，不是好吗？这肉体的爱心，体贴人的意思。为什么呢？假如耶稣不到耶路撒冷，不上十字架，那我们今天怎么办？我们死在最终一点盼望都没有。所以天父允许他儿子去死救我们，那么主要去死了，你就拦住他不要去死。在当年的彼得也许是一份爱心呢，这种爱心叫做出于肉体的爱心。我们中国人讲的话有时候比较对姊妹们不大礼貌啊，这叫做妇人之仁，女人的人，妇人的人，仁爱的人啊。妇人之仁好像这种的小节注意，大体都不注意，不注重大体，注重小。这从前古代啊讲那些妇人，没有受过教育的大概，妇人之仁。今天一般弟兄姊妹都受高等教育，都晓得这个道理。我们晓得，我们都懂得识大体，不要注重那个小节，枝枝节节的抓得很紧，大体都放松了，不对，大体要紧。什么叫大体呢？让主成全天父的旨意，让我们体贴神的意思，不要体贴人的意思，这是重要的。所以在克西马尼园，主耶稣祷告说：“父啊，若是可行，求你叫这个杯离开我，但是不要照我的意思，乃要照你的意思。”这就是摆出一个人的顺服的榜样。请问耶稣是神的儿子，还有什么我的意思你的意思呢？他的意思跟神的意思相符合的，为什么还有两个意思呢？是因为耶稣站在人的地位说话，站在罪人的地位祷告：父啊，若是可行，求你叫这杯离开我，但是不要照我的意思，照你的意思。可见主在做人的时候这样谦卑，完全站在罪人的地位说话，他离开了天父的儿子的地位，他站在人的地位来祷告，给我们留下一个完全顺服的榜样。不要照我的意思，乃要照你的意思，这是很重要。可是我们几个人肯这样祷告呢？我们祷告都说：主啊，我已经这样决定了，你给我成全啊！我现在做出毛病来了怎么办？你给我哈哈，你给我去想办法吧，哈哈，没办法了，我已经做了，你追认，只好追认吧，我已经做了怎么办？我们从来不肯悔改：主啊，我做错了，愿你从头给我起个头，错了就错了，认了，不肯。我们就是我做主，我们说主啊主啊，实在自己做主，做主。因此在这个地方你看看，主在这在彼得身上给我们留下的榜样的一个教训，我们是全教会都要在这接受这个教训，我们都有这个软弱。那么最后要提到什么，就是你看看，当一个人被称赞的时候，我再说，就是这个人应当特别小心的时候。你看前面这个马太福音十六章，这前面一段耶稣称赞他，后面一段耶稣就责备他，重重的责备啊。可见主这人实在是公义的主，
他不溺爱人，他不是说彼得好就永远好，这件事好称赞你，下件事不好就责备你，这是正确的态度。今天做父母常常溺爱这儿女，喜欢这个他再坏也好，不喜欢这个孩子再好也坏，这是我们人间的父母。但是天父不是这样的，好就是好，坏就是坏，你值得称赞就称赞你，你需要责备就责备你，一点没有什么客气的，这是对的，我们要学习这样做。所以弟兄姊妹彼此之间，我们看到这位弟兄我只有软弱，就得凭着爱心老老实告他，千万不要用手腕手段讨他喜欢，讲了半天。